这个我请你的。为什么？这人真有意思，请你就是请你的嘛。你一定要有理由的话，那就我们互相庆祝一下。好，庆祝你搬家。庆祝太阳跟月亮终于见面了。你昨天讲的真不错哎。一定有许多人知道我的传言，我昨天说的是传言的另一面。可是无论哪一面，在我看来都是一样的。什么一样？每一面的你都失去了你最珍惜的东西，都很绝望。我该走了，谢谢你的甜品。辣椒叔说的都是真的 ，V 公司现在开始封锁消息。楼主的一位同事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无意拍到了 V 公司某高层的视频。楼主可以拿一户口本发誓，该视频内容绿色、健康、无敏感词、关键字，绿霸通行无阻。然而 V 公司依然逼迫该女孩辞职。楼主冒死发帖 ，V 公司很好很强大，被删帖前刷1万次。这篇帖子点击率很高吗？这几天论坛的头条。里面说的封杀消息是怎么一回事？我怎么从来没听说过？问问江总吧。帖子上写的是我干的，我当场逮到那个狗仔正在偷拍你，我怕他做出什么伤害你的事，所以第二天就带着律师去找他的总编辑。他的总编辑也认错了，承诺会把一切拍摄资料都销毁，也会把这个狗仔给开除掉。我想就是因为这个狗仔不服气，才在网络上面乱写。你看要不要我去警告他？江总，首先我要告诉你一点，这个你所谓的狗仔，他只是一个拍客。那天他也没有偷拍我，只不过是在正常的工作。而且这个人是我的朋友，所以你这么做真的是有点过分了。我只是想要保护你。我知道，但是我希望你每次做事情之前，先把情况搞清楚，不要那么冲动。哎，这年头还能看到一处不带自来水的房子，还真是难得。其实刚才有一家还真挺好的，但是我对花粉过敏，一进去就想打喷嚏。哎，我们已经看了多少家了？32家。哎呀，我好想现在可以自己变成一只蜗牛啊！为什么？因为如果这样的话，我要是累了，我就可以缩进去躲起来啊，就可以不用再搬家了。有件事儿我想问你一下，我有个朋友前不久刚调了一份工作，刚好我这儿空缺一个文案的职位，让他明天过来上班吧。可是我不能够确定是不是可以联系到他。他面子好大，不过这个职位一直等着他。谢谢。啊，对了，这个周末能不能赏脸和我一块吃个饭？问题不大，甲方买单。看来我的面子也不小。你好，麻烦给我一份。我已经帮你点好。月亮跟太阳又见面了。今天我请。那我得先问问看理由。因为你丢了工作。你知道了。不过呢，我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我这儿有一个职位的空缺，特别需要你去。我啊，特别了解我自己，从小到大就是可替换型，所以没有什么工作是必须要用我的。我是认真的，我朋友的一家广告公司特别需要一个广告文案。那就更不需要我了。我这个人啊，一看到广告就是那种只会发傻的消费者。我不这么认为啊，你整天这么多天马行空的想法，
特别适合做广告文案。那还是让硬币决定。正面去，反面不去。不去。3局2胜吧。你的运气不会真那么差吧？那就再来最后一次，前2次就当是热身。没办法，上天注定的。你找到新的地方住了吗？还挺舒服的，房子很大，床又大又软，还有靠背，而且空间也很宽敞。如果有什么困难，随时可以来找我。那我可以有几次机会啊？3次。你把我当许愿树啊？如果真的可以的话，那我希望我最后一个愿望就是你再多出现3次。在你吃完蛋糕之前，我应该不会改变主意。那就再给我来3块。你说那个朋友怎么没来上班啊？那个职位不用给他留着了，他运气不好。有的时候，我觉得用英文会更方便一些。比如说，他会有很清楚的指代，是 she 还是 he。she 和 he 有区别吗？那就一定是 she 了。漂亮吗？还行吧。还行，就是很漂亮。冯总，你是在写推理小说吗？这只是女人的直觉。这是我们准备赞助的项目名单，后面是备选，您可以看一下。什么诺亚方舟研究小组啊？把这个拉掉，给野生动物保护协会。好的，我整理之后再给您看。你昨天没有休息好啊？昨晚我去搬家了，搬家？帮朋友搬家。哦。你还记不记得上次那个被江东炒掉工作的女孩？她最近也在搬家。现在女孩我真是搞不懂。我在冯路飞那里给她留了一份工作，她非要翻硬币来决定去不去。结果呢，翻了3个反面，不去了。真不知道她是怎么想的。他是故意的。故意的？这还不够明显吗？普通朋友的帮助，他一定很乐意接受，但他却以这种方式来拒绝你，表面上看起来是不想欠你人情，但其实没那么简单。我觉得他对你很有好感。正，反，这手军活还留着呢。小时候靠这一招赢得不少糖吃呢。哎，你们网站开除你，是因为你拍的视频点击率不够高啊？琪琪，你看你当拍客失败了，你得自己找原因。我建议你啊，你这段时间多学习学习，多充充电，去考个研究生啊什么的。哎，要不然你去考雅思，出国算了。可是我现在最主要解决的是生存问题。现在的工作是挺难找的，所以我才建议你这段时间学习，避开就业高峰期呀。其实昨天有一个人想介绍给我一份工作，他让我抛硬币，如果是正面我就去，如果是反面我就放弃。投硬币的建议是你提的吧？他给你介绍什么工作啊？要是服务员或者是那个收银员之类的，你就不要去，太
太跌份了。其实那份工作挺适合我的，广告公司的文案，但是我还是故意投了3次反面，拒绝那份工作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提供给我那份工作的人，我喜欢他。真的？你怎么从来没有说过？喂，喂，七七，哎，我跟你说，那个房屋中介已经给我们介绍一个特别好的房子，月租只要200元，而且还位于市中心。他已经在那儿等我们了，你快过来看看吧。哪有这么便宜的房子啊？房东有个古怪的要求，就是只许带衣服进来，其他东西不准带。那你把地址发给我，我现在过去。我有事得先走了，我们下次再聊。拜。哎，那人是谁啊？ 6号楼1单元。哎，不就这儿吗？对啊。可是这儿未免也太高档了吧？请问您是赵宁先生吗？啊，我是。好，你们请进吧，房子已经收拾好了。 你确定这么大房子每个月只要交200吗？是的，小姐。哦，请随便参观。哎，这里为什么放这么多张大宇的照片啊？不知道，房主的私事我们一律不过问。哦，对了，小姐，如果你不能保证坚决不移动、不重新摆设屋里的所有东西，尤其是这些照片，这个房子就不能租给你们。 可是这些照片，这也太多了吧？我们是绝对不会动的。好，好。小辈在乱打猫。哎，这房子这么大，装修的又这么漂亮，离市中心又近，我们上班多方便啊！这简直就是铁上掉馅饼嘛！可是你不觉得这馅饼也太大了吧？你不觉得有点便宜占过头的感觉吗？你占过别人便宜吗？就是因为没有啊。 全都是崔大饼在占我们便宜，这不就是吗？这不就是上天给我们的机会，去占人家的便宜啊！可是这个照片也太多了吧？那你说这主人得有多喜欢他呀？搞不好这照片是用来镇宅的。要是你实在不太喜欢，也没关系，我们再去找别的。反正我们这辈子也没占过别人什么便宜啊。 够厚道！哎，别人都这么夸我。把合同给我们吧，这房子我们要了。好，这合同。你怎么来了？今天是除夕，我给你送礼物来了。不需要，谢谢。哎，里面不方便啊。 今天是除夕疯狂购，0点之后所有的商品都享受5折优惠，高兴吧？你看，我就知道，只要一打折，就连有钱人都会笑。我是笑你莫名其妙。你怎么就知道我对那种事情会感兴趣啊？打折哎，有钱捡你不高兴啊？捡钱对我没用啊。 我住酒店、吃饭、开车，公司都可以报销。捡钱对我没有意义，所以我才要让你享受这一份快乐。当你买了打折商品之后，你就会听到叮当叮当的声音，那就是你省了钱之后，那些钱掉进你口袋的声音。可能钱对我的作用真的不是很大，你就别在我这浪费时间了，赶紧去疯狂购吧。 你总不能拒绝这个了吧？我丢3次，如果3次都是正面向上，你就跟我乖乖的出去疯狂购物。我还就不信你的运气每次都这么好。那就试试看呗。
还有2次。认输吧。再来。还要打开吗？张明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我的好朋友赵宁，这位是陌生人徐然。你好，您就是微公司的老总吧？看上去真年轻，比我们大不了多少了。姐，徐总也跟我们一起去抢购。当然啦，多一个人就多一份战斗力。人家住这样的地方应该很忙，哪有时间跟我们一起去商场抢购啊？看来你的朋友比你善解人意多了。可是我今天不负责善解人意，善解人意啊，就交给你了。我今天专门负责快乐，所以我现在要带你去做一件我觉得很快乐的事情。好好好，我愿赌服输。时间有限，要不然你再当一次司机。跟我走吧。去哪儿啊？新世纪商场。你们怎么说话就跟出租车司机跟乘客一样？你见过那么好的出租车吗？也是啊，这车真不错。如果我有钱了，我也弄一辆。不过要是我有一台这样的车的话，我一定把这儿的座椅全都换成 Hello Kitty 的，然后还在这里挂一只小猫咪。对对对，装修车就跟装修房子一样，可得花点心思啊。1年1次的大扫货，就是意味着满载而归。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会帮你拿东西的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？没关系，我可以当你的军师，也可以当你的杂工啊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岂不是就要付给你2倍的工资啊？各位听好了，新世界百货打折盛况空前，出现了拥挤状况，商场方面决定暂停接受新顾客的进场。不是吧？怎么办？被人抢先一步了。哎，要不然我们去万达吧，那儿不堵车，而且也是疯狂大打折。好，我们就去万达。去万达吧。该去万达了。对。等一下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就先到1楼的 A 区，那边有一条我看上很久的裙子。当然啦，除了裙子之外，还有帽子、裤子和鞋子。你记住我的型号没？放心，我记住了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分头行动。如果找不到的话，我们就电话联络，然后就在 A 区门口集合。没问题。那请问我干嘛？你没有想要买的吗？我什么都不缺。不缺也要买。对了，你就去买领带。赵宁刚好要找工作，你多买几条，他一定能够用上。领带在哪儿买啊？你跟着我走，我待会儿会指给你看。我们今天即将要面对就是一场恶战，对待手里的货物，只要钱包没贬，我们就要实行不抛弃、不放弃、不嫌弃政策；对待再凶险的敌人，我们也要跟他拼了。所以，石人同志，请问你有没有信心完成我交给的任务？好，我尽力。那你呢 ？Are you ready？ 时刻准备着。Go！ 哎，你怎么样？这领带你要不要？我要啊。看脸不像打着领带的人，就。阿姨。阿姨，哎呀，你没事在这找什么捣什么斗啊？出去站去！你以为你像电线杆？你以为模特啊？好啊！哎呀！
打领带的人吗？像。我杵在那儿像电线杆吗？不像电线杆，像模特。你拿那个看干嘛？你看这两个。怎么两手空空就过来了？在那儿那么久当模特啊？哇塞，这也太多了吧！哎，快点去试试看。好。怎么样啊？有没有体会到疯狂大抢购的乐趣啊？我是不是真的很像模特啊？木头的，还是现成的。来，转过去，帮我把这件也拿好。看这件怎么样？看一下。这件呢？不好看吗？那这两件相比的话，哪个颜色更好看？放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动啊！放一下。这个拍摄方案最大目的就是用最短的时间，用极富现代感的拍摄手法，体现青阳的特点。着重宣传的是青阳无懈可击的理念。冯小姐，你觉得一个30秒的广告放得下这些吗？江总监，您觉得有什么需要改进的地方吗？我的意见很简单，我觉得你说的这些都太一般了。你知不知道现在的观众每天要接受多少这种直白的宣言式广告？他们都听腻了。我们顶多是丰富了这些看电视的人们中途上厕所的背景音。所以我希望有一个新的方案。可是这个创意是之前徐总认可的，而且他在描述这个创意的时候非常兴奋，也很肯定。不信，你可以问叶总监。冯小姐，我们公司对于设计产品宣传这个环节，向来是很民主的，每个人都可以提出自己的意见，谁的意见好就照谁的做，即便是徐总认可的案子，我身为一个员工，一个品牌总监，我一样有权提出我的意见。我想徐总会很认可我这样的态度。江总监是在反对徐总的创意了？我跟徐总共事这么多年，我不太相信这是他的创意啊。好，您可以找他去核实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我会的。请进。江总监，青阳新广告的下一笔经费需要您的签字，你看看，这是他们最新的预算表。这些签注的地方都是我不明白，或是我们之前没有沟通清楚的，我需要他们派人来跟我解释一下。好的。哎呦，快帮我拿一下，我拿不动了。我帮你。来。哦，累死我了。又买这么多啊？又是拖把，又是洗洁精。只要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我们现在开始要节省过日子。你这种节约，群众表示很有压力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当当当，嘿嘿。你这也叫勤俭节约啊？错，这个叫提高生活品质。啊，全部都是帅哥。耶！耶！大功告成！哇，看到被那么多帅哥包围的感觉真是不错哎。你就不怕被房东轰出去啊？可是每天你都看到那么多，全都是张大宇的照片，你不觉得恶心吗？而且我们并没有破坏任何东西，所以我们只要在离开之前把这里恢复原样，就一切 OK。可是，
我还是有些害怕。哎，万一要被房东轰出去的话，去哪找这么便宜的地方？而且，我们现在身上又没钱，我看还是别冒险了。你干什么呀？这是我辛辛苦苦弄好才能弄死了他嘛！哎，你不会这么胆小吧？这可不是当初和我一块儿离开公司的那个赵宁啊！那要看为什么。你做人不能那么死板。你无家可归的时候，你可别哭。你什么时候见我哭过呀？给我你！不是我弄的。现在可真没家可归了。不好意思，路上堵车迟到了。哎，是你呀？这事情可真小，说吧。你今天把我约到这儿来，不是要请我喝咖啡的吧？是因为有事儿直说，我工作很忙。不好意思啊，实在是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当初租房的时候，条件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是，可这次的确是意外，是他自己掉下来，然后就摔碎了。你觉得这理由有可信度吗？我并不是想要推卸责任，我会帮你去买一个新的，但是我希望你能够接受我的道歉。我再说一遍，租房的时候我们条件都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可是条件是死的，人是活的嘛。我绝对不会因为你是徐安的朋友，就违背自己说的话。哎，聂小姐，您这么优秀，为了那个男人迟迟不肯放手，你觉得值得吗？我想你还没有资格来评价我的感情，这件事情我会让中介来解决。预算表的第一稿，江总监在上面批注了一些需要沟通的地方，我派专人去跟他做了详细的解释。这也是我们做的预算表的第二稿，这一次我自己去做的解释，而且回来之后，我做的第三稿，结果又被退了回来。徐总，我希望如果你跟江总有什么个人不愉快的地方，你自己去解释，不要因为你们俩的原因浪费我们的劳动和时间。方总，首先有一点我要跟你声明，在 V 公司工作的所有的员工都是专业的，他们懂得公私分明。更何况，我和江东是很多年的好朋友，并没有你所说的什么个人恩怨。江东并没有错，站在他的立场，他应该这么做，可能是过于谨慎了。你放心吧，这件事情我会亲自跟他沟通的。好，那我就等你的好消息，徐总。今天我看到了你作为上司维护你的下属和公司利益的一面，这是好事。你知道，我喜欢从好的方面去理解工作和生活。青阳广告大片的事情进展得怎么样了？预算还在核实中。如果我记得没错，确定这个创意方案已经是2个星期以前的事情了。没错，不过因为这次预算是之前的2倍，我希望能够做得谨慎跟细致一点。谨慎细致是需要的，但是你可以给我一个谨慎细致的理由吗？就是因为预算是之前的2倍，希望江东，我们认识很多年了，
我太了解你，每次你要编一个理由的时候，你的眼睛都会多比平时1倍的专注和坦诚。我没说错吧？徐总，我告诉过你，我不喜欢冯路飞的创意。那你就写份报告告诉我，你是我的销售总监，你完全有这样的权利。你现在用拖延经费的方法，太愚蠢。你3次退回别人的预算报告，这只能证明一点：你的出发点并不是这个创意本身。你考虑的可能是我跟冯路飞这段关系，你考虑的是我的感受。我猜叶柔还会告诉你，这个创意里还有我的想法，是不是？徐总，请你不要误会，我只想尽我的职责啊。你不要在下面设置那么多小障碍，你直接来告诉我不就好了吗？我上次试图跟你讨论过1次，你以我带有太多个人情绪为理由，完全不让我解释。你知道我说的牵涉私人情感，指的是你跟谁吗？当然是我跟冯路飞，我跟他有误会吗？错，我指的是你跟我。我们在一起工作很多年，我完全认可你的能力，我也知道你一直对我很忠诚，所以你不必每次都在我的面前刻意的表现。江朵，你就是你，不要因为我们的上下级关系而丧失你的勇气和自信。徐总，我知道了，预算的事，我很抱歉，我会处理的。少吃这个东西会变胖。这么没礼貌！本来我还有个八卦想要告诉你呢。上班不认真上班，想什么八卦？肯定被骂。这新款蛋糕很好吃哎，你尝尝。你自己吃吧。你不吃我吃了啊？这件衣服挺好看的嘛，别人送的。就是那天疯狂大抢购的时候买的。你不去真可惜了。那天我挑了好多今年的新款，改天你去我那儿挑挑，你要是有什么喜欢的，就分一点给你。看样子你逛得蛮开心的嘛。可刺激啦！男朋友都好到陪你去抢购了。我什么时候有男朋友啊？你那么多异性好友，说不定跟谁好了没有告诉我呀？我那天是跟好朋友去的，我叫你去你又不去。哎，你要是跟谁好了，你也别瞒着我呀，我也不会跟你抢。我是真没有，你就饶了我行了吧？好好想想，这周末去哪玩？算了吧，那么多人想陪你，我还是自觉一点吧。你最近是怎么了？是我怎么啦？还是你怎么啦？啊，行，算了，没什么啦。我找徐总，他有空吗？没空，
他刚才说了，不许任何人打扰他。怎么，里面有人啊？没有啊。江总监，你先回去吧，等徐总有时间的时候，我再通知你。没关系，我在这里等。照片你看了吧？我看到了。哪里拍的？商场啊，除夕嘉年华疯狂购。你都不看报纸的哦？我对购物不感兴趣。简单。徐总，我要出去一趟，取消今天所有的会议。好的。徐总，我有事要跟你说。明天吧。哎，魏警官，真是太感谢你了。太客气了，为人民服务是应该的。魏警官，你这人真是太好了，没想到我们这一点小事你都会亲自处理。事情不分大小，能处理好，对人民是最好的回报。那我们以后遇到什么事情，还可以麻烦您吗？当然，派出所的大门是为你们敞开的，有需要欢迎过来。慢走啊。于潇，是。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哎，让我看一下到底是谁投诉的。你好，微公司公关部。V 公司。喂，今天有人打了7通电话，寄了投诉信给我。干嘛？兴师问罪啊？挨骂了吧？记过呢，还是写检查呀？说出来也让姐姐高兴高兴。很抱歉，我被夸奖了。徐总，昨天下午有人找过我吗？哦，昨天下午我帮你把所有的会议都取消了。快下班的时候，我接到一个男的打来的电话，他说让你今天下午2点在奥体水运和他见面，并且只能一个人去。那他有没有留下名字和电话？他不肯说，他还让我捎一句话给你，说你的猫叫公爵。知道了。哎，江总监，谢谢你上回。永远不要对我说这2个字，只要你喜欢就好。我很喜欢。那下次吃饭的时候带给我看吧。嗯。哎，昨天下午你们都走了以后，我接到一个特别奇怪的电话。谁打的？一个男的，主要是他给我说的话，我觉得很奇怪。他让我给徐总说，徐总的猫叫公爵。还有说什么吗？他说让今天下午跟他见一面。哎，徐总刚刚把工作都给我安排好了，估计这会儿都要去了。我觉得徐总啊，最近特别奇怪，每天下午都会消失。你知道他们约哪里吗2点在那个奥体水运的咖啡馆。
备阑珊。好的，请稍等。服务员，帮我换杯咖啡。好的，请稍等。喂，我让你的助理转告你，让你单独赴约，是他没表达清楚呢，还是你不愿意？我是一个人，你不是。徐总2件事情。第一件，马上让江东到我办公室来；第2件事情，拿上你抽屉里的爱马仕丝巾，等他出来以后，你也给我进来。江东，我从来没有想过你会在我的身边安插眼线，会收买我的助理。徐总，你误会我了，我只是想要帮你。最近状况这么多，我真的很担心你会出事，可能做法有些过头，请你谅解。谅解啊，我当然谅解了。如果我不谅解你，你现在已经搬着东西滚蛋了。你知道为什么上一次你去疯猫网络逼汤七七辞职，我没有怪你吗？因为你保护的不仅仅是我个人的隐私，你还保护了公司的利益。可是今天我的约会是我的私人事情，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徐总，我只是觉得我们之间的关系应该比普通的上司跟下属多一点，所以你就可以跟踪我，可以在我的身边安插眼线。我觉得我们还是保持纯粹的工作关系比较好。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没有。公司章程第61条怎么说的？我忘了。看着念。第61条，助理需要绝对保持信息的机密性，不得随意向任何人透露机密文件。助理也有义务保密上司的私人行程，不经允许，不得向任何人透露。你知道写的是什么意思吗？徐总，我错了。我知道你坐在这个位子上，会面临很多的诱惑。就算不是江东，我相信也会有很多人拿着爱马仕的丝巾来找你。你受点小恩小惠，我无所谓。但是今天这件事情，你过了我的底线，这是人品问题。徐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我可以不开除你，我给你主动辞职的机会。
你怎么了？徐总真的开除你了？徐总认定了我就是你安排给他的眼线，特别生气，也不想一想，我跟了他那么多年，立马就把我给开了。如果他真的这么想，事情就严重了。我可是什么也没有做啊！就我这样的，我能当得了间谍吗？反倒是你，一点事儿也没有。他之所以开除你不开除我，只是因为我的职位比你高而已。我就这样成了你的替死鬼了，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呀？你先回去，我再跟你联系。哎，你要帮帮我！怎么了你？七七，要是我无家可归了，你会不会收留我啊？没那么严重吧？我被公司开除了。你得罪谁了？我老板。哎呀，你胆子也太大了吧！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这样说我？我是做了替死鬼，给别人背黑锅了。没办法，这就是公司政治，总要有一个人出来当垫背的。哎，算了，不要想那么多了。要不然你现在想吃什么敬请点，今天我请客。真的？那我就花杯分为10两吧。服务员。出来吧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啊？你喂的猫粮它还没吃完呢。你每天喂食还挺准时的，看来是已经养成一种习惯了。这件衣服还挺适合你的。这有你的一份功劳。我告诉你啊，没有下一次了。你可不可以不要这么冷漠啊？那天你明明挺开心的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可不能利用了我的快乐之后就想一脚把我给踹开，这样会遭到报应的。不过那天之后，我们应该就已经是朋友了吧？你倒是一点都不客气啊，都没问我同不同意，就已经是我的朋友了。你以为我是你呀？永远居高临下，还端这个架子，是有什么真实想法，从来也都不知道说出来，累不累呀？那你的意思是，我已经认你这个没头没脑的朋友了？那我这个没头没脑朋友，请你帮一个忙，你愿意吗？说来听听。有一个女孩，她叫简单，她是你的助理，可是昨天她被辞退了。我相信中间一定是有冤枉，一定是有误会，所以，其实她是一个很简单的女孩，就像她的名字一样。所以我在想，你可不可以网开一面，让她继续回去工作？不可以。为什么？公司的规矩不能因为个人的感情而改变。我是总经理，更应该清楚这一点。可是就这么一个员工因为误会而被开除，难道你们公司就这么不在乎一个为你们卖命的员工吗？如果是为了利益才成为朋友，那这样的关系一点都不纯粹。你不会以为我是在利用你吧？你还没到这份上。你也太自以为是了吧！我都快被气晕了。那个家伙实在是太嚣张了。谁又惹你了？你说会是谁呀？就是那个自以为是、故作清高、高高在上的臭醉鬼。说了半天，我还不知道是谁。你不知道更好，免得你跟我联合起来啊，会一起骂死他。我就给你做点饭吃。不用了。
我带你出去泄愤去。哎，你等等，我去换件衣服。喂，七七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你没有带钱叫我来吃饭，我换了衣服，我可没带，你是知道的吧？不用担心，提款机马上就到，你就尽管放心的吃。真的假的？哎，你这么开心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泄愤？当然了，我要是不吃饱的话，哪里有精力去骂他呀？你说的不会是徐然吧？除了他之外，还有谁能够惹我这么生气呀？他这人也太不讲义气了，连朋友的朋友都不帮，还在那儿装得很有原则一样。你太没有人性了，汤七七！我受那么大打击，你不但不安慰我，还把我大半夜叫出来给你买单。来，把你叫出来呢，让你买单这只是其次，最主要的目的我们是要和你商量一下，如果收留你的话，你应该住在哪间房间？你说对吧，赵宁？对，你随便挑。看我们对你多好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但是那个买单的钱你还是要还我啊。我现在可是危机时刻。哎，对，我打车过来的那个打车费你也给我报了。既然你都已经说是危机时刻，就不要老在提钱的事儿，就应该想一些开心的事情，比方说吃点儿、再喝点儿什么的。大姐，我都破产了，我还有什么可开心的？所以就要化悲愤为食量嘛。算了，懒得跟你说。哎，老板买单。哎，你知道什么地方用户最喜欢关机吗？不知道。北京还是上海？宁波。为什么？因为呀，对不起，宁波的用户已关机。好好笑啊！真服了，这种笑话你也能想出来。喂，七七，你猜我现在在哪儿？听你这口气，也不像是在糟糕的地方啊。我现在就在 V 公司的大楼外。哼，他们总算知道我简单是一个人才，又把我请回来上班啦。怎么忽然又找你回去了？谁知道呢？可能是我老板徐然发现根本就离不开我，想了一晚上，今天早上亲自给我打电话，让我回来上班的。那就恭喜你啦，你老板终于开窍了。那我们找个地方庆祝一下。好啊，好啊。哎，你过来的时候记得把你昨天晚上欠我的钱还给我啊。拜拜。好，知道啦。喂。谢谢你啊。谢我什么呀？简单回去工作了。我可什么都没做。你不要嘴硬了，我知道你们这些精英啊喜欢面子，我就不拆穿你了。不过你今天晚上去我家吃饭吧，随便你点什么，没有赵宁做不出来的。公司还有很多事情要忙，我今天来不了。你不至于那么小气吧？我一会儿还要开会，先不跟你说了。了不起呀！这件事儿你怎么处理？我正在等他。不要等太久，尽快处理好吗？每天一进公司门，那一大群记者，我头都快炸了。李总，你放心，叶若已经在处理了。请问徐总到底如何应对马凯？徐总会同马凯一同前往美国上庭吗？很高兴各位对我们 V 公司八卦的关心。我作为 V 公司的发言人，我要确切的告诉你，这件事情没有影响到 V 公司旗下的任何品牌。青阳的广告大片也在如期拍摄当中，9月份即将揭开神秘面纱，与大家见面。谢谢。那请问徐然会公开跟所有的受骗者道歉吗？对不起，
我能告诉你的就是 V 公司的所有计划和安排都在如期进行中。我是 V 公司的发言人，谢谢合作。谢谢。简单。徐总。今天有没有人给我打电话？没有。那天约我的那个男人再也没打过电话来吗？是的，从那以后他再也没有打过电话。旗下的任何品牌。青阳的广告大片也在如期拍摄当中，9月份即将揭开神秘的面纱，与大家见面。那请问徐阳会公开跟所有的受骗者道歉吗？对不起，琪琪，我能告诉你的就是 V 公司的所有这个太无聊了。在如期进行中。我是我们换个节目吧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我还要看徐然他到底怎么样呢。琪琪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哎，像我们这种小人物，你担心云上面的事情干什么？这件事情没有影响到 V 刮风打雷下雨都是他们罪的，他们会解决的。可是你看现在，看起来好像很严重的样子。我还是给他打一电话。他根本就不把我们当朋友。你邀请他来我们家做客，他都不来，分明是瞧不起我们。哎，你现实一点好不好？可是他至少是帮简单找回工作的人。错，不是他帮简单找回工作，当初开除简单的就是他。有钱人一天到晚喜怒无常，不知道吗？好吧。不过我还是想给他发条短信。不要管他了。不知道我为什么会来，只是不知不觉就到了这里。因为你还是相信我，你知道那些事情不是我做的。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筹集来的钱没了，核心技术被别的公司抢住，而你失踪了。那个时候我们私募刚刚成功，还有1个月技术就要发布了。有一个叫熊佳杰的女人给我打电话，她说合纵联盟要购买我们的技术。我去调查了，合纵联盟是一家臭名昭著的公司，智利牛肉的垄断、雷雨公司的破产都是他们做的。我拒绝把技术卖给他们。也就是从那一刻开始，我们的情况变得越来越糟糕。谁也不会料到，我们的技术会提前1个星期被另一家公司所发布的。我当时在纽约街头看到那项技术的光盘出手，我感觉那就是世界末日。那也是我的世界末日，连舒瑶都失踪了。所有的事情我都没有办法解释，但是你要相信我，我不会做对不起朋友的事情。你做没做，法庭会给你一个公正的裁决。前不久合纵联盟又跟我联系了，他们承认了，当时所有的事情都是他们操控的，包括公司的破产、舒瑶的失踪，所有的一切。行了，你别跟我说这些了，我是不会回美国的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你有什么困难，其实早可以告诉我。这么多年了，我早就想明白了，我不会相信任何事情，当然也包括你。你现在帮我只不过是为了自己能够摆脱内疚的情绪。那时候你想想，你能够那样的不管我的死活，现在却假惺惺的来帮我，只能证明一点，我落到现在这个地步，完全是因为你。OK， 我只告诉你一句话，不管你对我做什么，我都接受。很好。可是完全没有打动我。
到此结束。法庭上见。吃吧。是马凯的事吧？马凯还是不能原谅我。我跟他的事，只能在法庭上解决。那就不要想了。天塌下来，有兄弟陪着你。喂。你还是喜欢在这家甜品店？我们以前在第4街区也经常去。那是我最难忘，也是最开心的一段日子。不管你信不信，是实话。可能从那个时候吧，我们的生活就改变了。我刚才进来看到你和你那位朋友，也挺幸运的，不管走到哪里都有人陪着。我知道这8年你过得很苦，一个人熬到今天很不容易。在我没见到你之前，我一直认为，现实是不可以改变的。我回来见到你以后，我发现，你还是原来的徐冉。现在想想，现实也是可以改变的。不管我有没有打那个电话，以现在的你，都可以圆满的解决。我吃醋了。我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自己。